前新北市长朱立伦在县长徐正伟的陪同之下，31号是走访了花莲在地的许多地方，也特别来到了文化局的史料博物馆来欣赏艺文的作品。前新北市长朱立伦31号在县长徐正伟的邀请下，前往了花莲史料博物馆参观2020花莲国际史料艺术季户外创作营增建的模型展，听取了文化局同仁解说今年参展的史料作品，每件作品都让朱立伦相当的惊艳。啊，这边是花莲，对，跟市长介绍一下，特别介绍这个秀林在这，对，这个嘛哈，那秀林在这，对，在北区，富里在这，对，啊，然后这边呢，这边就是秀林从海结的哈，那你说和平对，和平住在这最前，哦，然后富里在这，玉里在这，啊，花莲在这，是。哇，市长很厉害哦！新城在这，吉安在这。哦，对，会透过这个洞，把这个音乐扩大器的一个概念出来。那叫王彪老师，他希望说从花莲立足花莲，我们发声让全世界，透过台湾让全世界去看到花莲。而对于李前总统过世，朱立伦表示，从政20多年来和李前总统也有数面之缘，心中也感到不舍。我想李前总统曾经担任过中华民国总统12年啊，对台湾过去的民主发展有他一定的贡献。那他的去世，我们都感到不舍。那我们应该全国应该同表哀悼。那当然，就我个人来讲，从政的这20几年来，也跟非常多次的见面。那也谢谢他给我很多的关怀跟指导。那我们也希望说他的家人能够节哀，那一起我们的国人都是表达哀悼。陪同参观的县长徐正伟也再次的邀请朱立伦来参加从10月24号开始为期1个月的花莲国际史料艺术季，届时会有国内外16位史料艺术家进行现场的大型史料创作，更希望朱前市长来帮忙行销花莲的史料艺术之美。记者刘明胜，花莲市报道。